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长河翡翠君。今天啊，我们将为细腻柔和的容颜品力出干红葡萄酒，搭配一只皮酥肉嫩的烤春鸡。烤春鸡是一道简单的风格菜肴，制作简单，味道啊却让很多人一想起来啊就竖起大拇指。肉质细腻的童子鸡用细盐、大蒜和迷迭香腌制入味，在鸡肉表面上均匀地涂抹上一层橄榄油，就可以轻松进入烤箱了。烤好的春鸡表面泛着金黄油亮的光泽，最好吃的方法呀，就是直接上手，感受鸡皮的酥脆和鸡肉的多汁。鲜嫩美味的烤鸡搭配果味孜然，酒体柔润的熔岩品丽珠干红葡萄酒，有着黑色浆果的气息和黑胡椒、紫罗兰的芳香，入口柔和饱满，跟眼前油润的烤春鸡交相呼应，品丽珠出色均衡的结构感在这种搭配下展露无遗。咱们的口号是吃点好的，喝点好的，很有必要。